白夜追凶兄弟篇重生，据未播女主先思炒作捧高踩低，没等来白夜追凶续作，却等来了有着密切联系又以全新面貌呈现的兄弟剧重生。对于白夜粉与悬疑粉来说都是一份惊喜。三日晨间，赵子琪发文称不配拥有女一号，并配上了自己在重生剧组的简单剧照。随后他不仅连发九条微博，还与网友进行多条信息互动，从中可以理清他是不满重生剧组在宣传中淡化他作为女主的存在感，认为剧组捧高踩低。翻一翻重生三月份发布的宣传信息，赵子琪的身影的确比较罕见，主要以男主张毅为核心进行宣传。原本该剧属于男人戏，宣传侧重男主实属常见现象，但剧组二号发布的海报之中，女配赵金麦赫然在列，女主赵子琪却不见踪影。前面七话提到重生宣传少了女主赵子琪是始于3月2号，而在2号之前赵子琪的女主待遇一直很稳定，